我是游泳池，今天是我的婚礼，但新郎却不是那个追了我15年的男孩。如果时光可以倒流，我多想告诉16岁的自己，有些错过，不是命运弄人，而是我们亲手关上了那扇通往幸福的门。为了逃避酗酒的父亲，我跟着母亲不停搬家转学。在那个阳光明媚的午后，我像一株被连根拔起的蒲公英，飘进了周潇齐的高中。我叫周潇齐，去年刚转来。你叫游泳池，我刚好是游泳队的，咱们多有缘分。阳光斜切进来，周潇齐就站在光与暗的交界线上。此时我还不知道，眼前这个傻小子将会用15年时间，把游泳池这个外号刻进我生命的年轮里。这个游泳特长生身上带着漂白粉的味道，像一块未经雕琢的礁石。当校霸鲨鱼拦住我时，周潇齐会毫不犹豫冲上去保护我。他的喜欢莽撞得让人心慌，像涨潮时不打招呼就漫上沙滩的海浪。为了感谢他，我带着他去学校外面吃烤串。你真的很爱吃串。你真的很爱打架。我不想让他因为打架浪费学习的时间，于是说自己最讨厌打架的男生。他听后非常认真地表示，以后都不再打架。为了彻底摆脱鲨鱼，周潇齐决定和他打赌，如果游泳赢了鲨鱼，以后鲨鱼都不许再缠着我。这个总把拳头当语言的男孩，竟为了我把獠牙磨成圆墩的贝壳。虽然他最后还是输给了鲨鱼，但我却看到了他的勇敢和坚持。我们一起奔跑在雨中，他用校服撑起的方寸天地，让我感受到久违的温暖。原来异性的呼吸可以像烘干机，把淋透的童年一件件熨出暖意。我带他来到海边，为他画了一幅肖像画。突然一辆面包车经过，我一眼就认出了那是父亲的车。引擎声撕破宁静，我恐慌地扑进周潇齐的怀里。此时我抓住他衣襟的力度，是在给即将溺亡的爱情做心肺复苏。明明听见肋骨断裂的脆响，却骗自己那是种子破土的声音。你们别想甩掉我，这辈子都别想！我的童年就像一部被父亲酗酒的拳头肆意篡改的剧本，满是褶皱与凌乱。母亲带我逃难时的迁徙，让我学会用冷漠当盔甲，将自己紧紧包裹。走吧。没事吧？我说你走！酒瓶撞击地面的破碎声，如同一把生锈的刀，无情割据着我的每一寸神经，让我在痛苦中挣扎。我让周潇齐离开，不想让他看到我狼狈的样子。我们像候鸟在逃离寒冬的途中，把巢筑成随时可栖的纸船。我只能离开周潇齐，离开那所高中。我清楚地记得，离开的时候，天空下着大雨，仿佛在为我们哭泣。我心里满是对周潇齐的愧疚和不舍，但我没有勇气回头。和他在一起那些日子，是我高中生活里最温暖的时光。周潇齐，很高兴能遇见你。谢谢你。再见。后来我考上了华兴大学，还交了一个男朋友。本以为不会再与周潇齐有任何交集，没想到大二时我却再次见到了他。他的出现就像被潮水冲上岸的礁石，带着今年海浪打磨的棱角，还沾着我逃亡那年带走的贝壳。周潇齐试图接近我，强烈的追求让我感到不安。我有男朋友了。但是我知道，我们之间已然横亘着一条无形的河流，那是时间的沉淀，是生活的变迁，是我们各自成长后的不同选择所铸就的隔阂。尽管如此，他还是默默地关心我。生日这天，他给我送上祝福。就在我遗憾没能和男友去市里看烟花时，校园上空却莫名被烟花点燃，让我原本阴霾的心情一扫而空。同学们纷纷借着烟花向喜欢的人表白，真羡慕燃放烟花的男孩，他的女朋友一定很幸福吧。周潇齐告诉我陈浩儿出轨，可我选择了不相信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打陈浩儿，这一拳打碎了我们曾经的约定，让我们再次失去了联系。大学毕业后，我成为了一名广告模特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在咖啡店遇到了周潇齐。我早已和陈浩儿分手，而他却交了女朋友。谈恋爱啦？对啊，在一起半年了。我们一同来到海边，试图重拾往昔的美好。然而时光的洪流已将我们推向了不同的方向，往昔的甜蜜在现实的浪潮中渐渐褪色。他放弃全国游泳决赛，冲进暴风雨中找我。游泳池，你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相信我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，永远不会让你伤心的。广告牌砸下来的瞬间，周潇齐的脊背弯成盾牌，他用身体把我紧紧护住。我看到了他的坚定，也看到了他对我的爱。这样子以后还怎么游泳？大不了就退役嘛。都拿冠军了。冠军又怎样？只要你没受伤就好。我决定和他在一起了。我以为这会是我们幸福的开始，然而
生活总是不会一帆风顺。周潇齐因为受伤不能再当运动员，他的情绪变得低落，而我却得到了去米兰学习的机会。这是我第一件亲手设计并量产的衣服，上面的图案承载着我们共同美好的回忆。我本以为我们可以一起面对未来的困难，但周潇齐却说出了让我心碎的话。要不我们结婚吧？我现在这样结什么婚啊？连个正经的婚礼都给不了你，别开玩笑。我渴望通过婚姻的形式将这份感情确定下来，让我们的关系更加稳固。可周潇齐的回答却让我对我们的未来感到迷茫和恐慌。在父亲的葬礼上，他说他后悔遇到我。我害怕以后如果遇到过不去的时候，后悔自己的选择，后悔遇到勇子。那一刻，我的心碎了。原来命运的轮回从不介意用旧模具浇筑新悲剧。我从小就没有安全感，直到再次遇见你，是你亲口告诉我永远都不会再让我伤心的。我信了，所以我们一起熬过那些苦日子，我从来都没有动摇过，因为我坚信你就是那个对的人。可是我居然亲耳听到你说后悔这2个字。我摘下了情侣对戒，选择了离开。与其未来在相互埋怨中将爱慢慢消磨掉，不如放开彼此才是最好的选择吧。周潇齐，我唯一不后悔的就是跟你在一起。我知道这是成长的代价，是我们必须面对的现实。我去了米兰，开始了新的生活，而周潇齐当了一名体育老师。我给周潇齐发出了婚礼邀请，我知道他收到后一定会来，毕竟我们之间还缺少一个完美的句号，而我也想给自己的青春画上一个圆满的休止符。我甚至能想象到他看到请柬时的表情，惊讶、复杂，或许还有一丝失落，如同秋日里凋零的枫叶，带着一丝眷恋，一丝无奈，缓缓飘落。当我看到他穿着礼服出现时，我释怀了。你穿婚纱的样子真好看。我对着镜子练习了无数次见他时的微笑，要笑得像真正的新娘。谢谢你的来。要藏好眼底的潮湿，可泪水还是忍不住在眼眶打转。样子变了好多，变得更成熟了。刚才看到你的时候，我都有点恍惚了，让我觉得喜欢你好像是上辈子的事。周潇齐说了很多感慨的话，听着他颤抖的尾音，我突然想起广告牌砸落那天的暴雨，当年他用身体筑的堤坝，如今化作言语的沙袋堵在喉间。再见了，陪伴了我15年的女孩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我知道他已经释怀了，西装革履的模样像极了我们当年在橱窗外偷看的婚纱模特。喜欢吗？我们婚礼给你定做一套。只要新郎是你，穿什么都不重要。只是这次他成了我青春的遗体告别式。原来弯骨剔肉的痛最终会结痂成他人婚戒下的淡色月牙。以前看过你所有样子，开心的，难过的，今天就想看一看眼前的你，这个永远都不再属于我的样子。从今天起，一定要带着笑容，幸福的走下去。当他说祝你幸福时，吊灯在他眼底折射出奇异的光斑，多像高中时的那个雨天，我们在校服下看见的破碎彩虹。我们曾经也想过要步入婚礼的殿堂，可惜没能走到最后，那未能实现的梦想就像一场未完成的拼图，残缺而遗憾。我们终于要放下了那段长达15年的感情，这场婚礼是我送给他的成人礼。周潇齐，我们的爱情从来都不是遗憾，而是成长的一部分，如同破茧而出的蝴蝶，虽然经历了痛苦的挣扎，但最终获得了自由的飞翔。人的一生会遇到很多人，但初恋只有一个。我经历了爱情的甜蜜与痛苦，也经历了成长的磨砺与蜕变。周潇齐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那个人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的15年。他让我学会了爱，也让我学会了成长。这是一段美好的回忆，是我青春里最珍贵的部分，如同夜空中闪烁的星辰，照亮每一个前行的日子。曾经毫无保留的爱过，不管结局怎样，我们这段感情都不是失败的吧。以后我们都要在新的生活里努力幸福下去。你的名字将会成为我设计稿里的隐藏经纬度，不标注，但永远在场。